吓死我了！没事，放心放心，没事。你受伤了？没事的。这个地方怎么突然会有滑坡呢？这应该不是意外。 难道是陆家学干的？不是陆家学，他要是想杀我们的话，不必如此费劲。而且刚出府的时候，我就走了小路，把他们给甩掉了。那会是谁？哎呀，母亲，你还是觉得疼？没事了，我能走。大娘子伤得不轻，不能再走了。那这样吧，我们让车夫去给庄子报信，让他们派人过来接我们。田庄太远了，一来一回的更耽误时间。天黑了之后会更不安全的。我背您吧。啊？三哥这样背着母亲，让我想起有一个故事。什么故事啊？之前呢，有一个读书人，他母亲腿脚不便，他去上学的时候就背着他母亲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这个读书人的孝心感动天地，没考必中。没错。听开头就知道结尾。总之我是相信的，只要母慈子孝，老天爷都会被感动的。这以后母亲就是三哥的福星啦。世远，你把我放下来吧。没事，我不累。林大娘子，哎呀，林大娘子，路上可是出什么事了吗？盘算着时辰早该到了，可把我们急坏了。我们半路上山体滑坡，马受到了惊吓，掉下了悬崖。竟有这样的事儿！赶紧让大夫过来吧。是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请大夫啊！是。请。慢一点。好的，走。这边请。看什么看？干活！干活！小娘，干你自己活去！干不完不叫你吃饭，经常剥我们的皮，让我们一个人干3个人的活，有事没事就想克扣我们的钱粮啊！让你尝尝今天这个滋味！干活！哼，老实点。
他的伤可好了？七姑娘，庄子不比府里，这儿没什么好大夫，而且药也不全，伤口估计没怎么愈合。善恶终有报，走吧。请随我来。三公子，您要的马匹准备好了。好，你要马做什么？我出去一趟，很快就回来。你手这样了，怎么骑马？无妨。你当心啊！知道了。小娘，哎，别拆了，别拆了！小娘，你这伤口一直都不好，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呀。我再去求求管事。别再去了，现在我们2个人能把这条命保住就不错了，更何况那个罗一宁还在庄子里呢。小娘，您说他们来干嘛呀？我也不知道，咱们2个还是小心点好。那山体滑坡，会不会是我？哎呀，你小点声啊！莲儿一个人是做不到的。会不会是我那个娘家的弟弟啊？您是说，舅爷？哎呀，这个糊涂东西，真是给我们惹了不少麻烦。啊，谁啊？今日大娘子和七姑娘过来，管事让你们赶紧去厨房帮忙。哎，马上就来。我们这段时间都避着他们一点儿，尽量少打照面啊。去啊！你别扶我，我自己可以。三哥，都打探清楚了。你终于回来了。你刚才去哪儿了？母亲还问起来。还好我给搪塞过去了。青渠，快让人把饭菜给热了，拿上来。是。此次遇险，不仅山顶的落石有问题，那马也让人下了毒，所以他才会受惊之后发狂不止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刚才下山崖去找那匹马了？没错，我请了一名当地的仵作验过马的尸体了。而且少安跟我说，罗一莲在我们离府之后，偷偷地溜出了府。就凭他，怎么可能？他还有一个好舅舅啊。那个乔五爷被赶出府之后，对你、对罗府可以说是恨之入骨了。只要稍加挑唆，他难免会做出什么事情来。但若真的是乔五爷，他知道我们平安无事，岂不是都已经逃之夭夭了？没事儿，我已经让少安去劫他了。你母亲的事情，你打算怎么问乔小娘？本来我还担心乔小娘不会对我说实话，如今加上吴姐姐，我相信她定能助我一臂之力。需要我帮忙吗？吴姐姐果然来了。你把我小娘怎么了？吴姐姐想要谋害我，我把小娘找过来问问话，这不是合情合理吗？什么谋害你和母亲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还在狡辩？那你鬼鬼祟祟的来田庄做什么？我想我小娘了，担心她的伤势才来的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正好母亲也在田庄，我这就去告诉母亲，也想长时间在田庄照顾小娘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我们半路上遇到落石，马匹被下药，到底是不是你干的？我不知道，你不要血口喷人。既然这件事情
和我姐姐也没什么关系。那就别怪我对小娘不客气。我真的不知道，是舅舅，一定是他，跟我和我小娘没有关系。你说不说？我说，是我怕你可能对我小娘不利，才去跟舅舅见了一面。至于他要做什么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这么说来，你已经承认了，就是你去教唆乔五爷对我们下手的。千寻，起来吧。我小娘呢？小娘，你没事吧？你真的是糊涂。七姑娘此次来，不只是为了抓莲儿把柄这么简单吧？还是小娘心思通透啊。有话直说吧。我想问问小娘，我母亲当年是怎么死的？你母亲当年不是病死的吗？天地良心，我虽然是极恨她，但是绝对不可能伤害她性命啊！你母亲此人心性甚高，当我得知她对二爷已经心灰意冷的时候，她对我也没有什么威胁，我又何必多此一举呢？若是小娘不说实话，乔五爷还有他会是什么下场？你应该很清楚。当年你母亲回到罗府生下了你，老太太极力想让你的母亲和父亲重归于好。你父亲去献过一次殷勤，结果两个人大吵一架，你父亲极没有颜面，从此打消了这个念头。你以为你的父亲对他有几分真心，听老太太的话，那就是顺水推舟，说是和好，其实心里打的是你母亲那些嫁妆的主意，希望你母亲出钱替他买官铺路。父亲素来对我母亲凉薄，你不必在这里添油加醋。此事府中上上下下都有所耳闻，如果你真不信，你回府打听便知道了。可是这件事情和我母亲的死有什么关系？有没有什么关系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只知道你的母亲丝毫不给你父亲任何颜面。她说了，所有的东西都是你的，除非他死了，他一分钱都不会给你父亲。没过多久，他就病死了。你不用这么看着我，我句句属实，若有假话，我真的不得好死。我的莲儿，我的轩儿都没有好日子过。二爷是不会原谅我了，我这后半辈子也不会离开这儿了。你若真想知道你母亲的死因，你这次原谅莲儿，我相信她将来定会帮你。千寻，小娘，我在外面都听到了，你为什么要发那种毒誓啊？怕什么？我说的也不是假话。他想知道真相，就等着让他们看戏好了。这顾大娘子，不会真的是被爹爹……这件事儿你别掺和啊！你这次偷偷来这儿，真的是大错特错。你只管安心照顾轩儿，好好读书就可以了。这林海如膝下无子，大房的儿子又碌碌无为，将来的罗家就是靠我们轩儿了。他要是高中的话，我们就会有出头之日啊。放心，娘。娘知道，你心疼我，但是这个时候，只能忍着，熬着。答应娘，好好照顾轩哥，明白吗？放心吧，娘，我一定会看好轩哥的。没事。
乔五爷，我们等候你多时了。好好饶命，好好饶命！接下来问你的话，一五一十全都说清楚。若是有半点谎言，立刻让你人头落地。好。怎么样，三哥？乔五爷抓到了。抓是抓到了，但是他只承认弄松了山石。无论再怎么逼问，他都矢口否认，给马下药。他有没有可能是在说谎？他的命都在少安的手上，而且赎罪同一没有这个必要。也许还有第二个人。你担心是他？乔乔娘的样子不像在说谎。他对她确实凉薄。若知道我们正在查这件事情，会不会？我觉得你先不要胡思乱想，在没有拿到确凿的证据之前，一切都是假设。他这个人是自私，但也怯懦，谋害自己的发妻嫡女，我觉得不会。没想到有一天你也会为他开脱。我不是为他开脱，我是怕你痛苦。你虽然跟他不和，但他毕竟是你的父亲，你当然会在意这个人是不是真凶。我一定要查清楚这件事情。我母亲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她周围的人突然隐姓埋名，毫无踪迹？还有那个郑妈妈，培养了亲渠到我身边，自己却不见了。他们到底在隐瞒什么？不要太逼迫自己。今天确实发生了很多的事情，你一时间难以消化，早点休息吧。姑娘，青渠去城门口接人，应该马上就到了。郑妈妈，您总算到了，候您多时了，快请进。郑妈妈，快免礼。你是陪着我母亲长大，陪她出嫁，一直陪她到最后的老人了，您不必向我行礼的。当年我离开罗府的时候，姑娘尚在襁褓之中，现在都已经长大成人了。亲去来信说姑娘身体不适，老奴这就给姑娘看看。不忙，我们先去见过祖母吧。哎呦，瞧我，都已经忘了礼数了。是。祖母。老奴郑荣给老夫人请安。起吧。谢老夫人。多年不见，老夫人身体可还康健？是多年不见了。我就是不明白，当年怡宁那么小，你又是明兰生前最得力、最可信的老人，我那么恳求你留下来照顾怡宁，你就这么毅然决然地离开罗府，那如今为什么又肯来了呢？祖母，是我请郑妈妈回来的。我想着郑妈妈照顾了母亲一辈子，又培养了青渠在我身边，就想着让青渠去把郑妈妈请回来，在京城游玩些日子。老夫人，当年老奴确有苦衷，还请老夫人勿怪。罢了，过去的事我不想再提了。谢老夫人，过去的事便是过去了。
七姑娘。郑妈妈，七姑娘还留着你母亲当年的东西呢。当年我母亲病逝，乔小娘就把我母亲的陪嫁都给变卖了，连明兰堂都给拆了。如今就只剩下这些东西了。乔小娘这个贱人，祖母一定告诉过您，不要跟我说太多其他的。可是小娘已经得到了报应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了吧。是，都过去了。只要姑娘您好好的，大娘子也就安心了。姑娘，让老奴为你把脉吧。前去来信说你身体不适，虽然老奴医术粗浅，但是为了姑娘，一定尽力而为之。郑妈妈，我之前是身体有些不太舒服，不过近几日已然好转了。可青渠说是我骗您，让青渠把您骗回京的。郑妈妈，其实我是有话要问你，关于我母亲病逝，您到底知道多少？老奴能说的，必定对姑娘毫不隐瞒。当年父亲偏爱乔小娘，我母亲不堪忍受，就搬去了别院。他提出与父亲和离，这可是真的。确有此事。你父亲宠妾灭妻，乔小娘又惯使用阴险手段，他四处散播流言，污蔑大娘子要害他。大娘子性情高洁，不愿与人相争。如果不是因为七姑娘的缘故，大娘子是不会再回罗府的。那我母亲回来之后，父亲可曾去看过她？有过一次，那是你刚出生后不久。那一次，你父亲还特意带了些你母亲喜欢喝的茶叶。茶叶？是，我记得特别清楚。那一日，你父亲出乎意料，特别的和善。他逗弄你半日，你母亲见他这样，便也不好服了他的面子，就喝了2口他带来的茶。谁知没说几句话，他竟然惦记着大娘子为你准备的嫁妆，想让大娘子为他买棺铺路。大娘子气愤不已，都倒进了秋海棠里。谁知后来，竟还让秋海棠烧了根。秋海棠？是。可是祖母告诉我，是因为黄芪牡丹汤才烧了根。那是你母亲不好和老夫人说，她不愿意喝你父亲带来的茶。茶叶。对，就是这个。这正是当年二爷送给你母亲的茶，竟然能留到这会儿。我母亲病逝，会不会和父亲有关？当然和你父亲有关系。如果不是因为你父亲薄情寡义，你母亲怎么会年纪轻轻就一病不起，然后就香消玉殒呢？三哥，七姑娘，茶好了。决定好了吗？
看起来好像也没什么问题。有毒！怡宁，父亲，你身边丫鬟呢？怎么没跟着？这么晚了，跑到这里来作甚啊？女儿正要去找父亲。近日我在收拾东西，看到一些母亲的遗物，睹物思人，便想着出来散散心。斯人已去，往事已矣。你翻出来这些旧物，只会徒增烦恼啊！这些故人旧事，父亲都已经忘记了吧？但是母亲的音容笑貌，女儿时刻记得。所以，女儿想问问父亲。七妹，怎么在这儿啊？父亲，一点规矩都不懂。莫要以为在赛文宴写了一首好诗，外面的人罗三郎罗三郎的喊你，你就可以翅膀硬了。不要忘记你自己的身份。申远现在是孙先生的学生，除此之外，别无身份。还学会顶嘴。这几天你好好在即墨轩给我待着，哪儿也别去。父亲是要进我的族吗？可孙先生说这几日让我跟他去文会，那既然父亲都这么说了，孩儿就不去了。去。当然要去，好好表现。是。怡宁啊，你要问我什么？早点休息。你的心情我理解，可只凭那有毒的茶水，说明不了什么问题。若真的是他，你无凭无据的，他更不可能对你吐露实情。三哥，我该怎么办？我原本以为我都已经铁石心肠，我以为我可以承担，可是……惹风波，惹寂寞，惹一场漫天烟火，换难过，谁是赢，谁是……没事的啊，你还有我，还有我呢啊！若真的是他，只管但凭心意行事。就算你要与全世界为敌，我也必然站在你的这一边。你涓涓如歌，在心底泼墨，只一个交错，染一生纹落。任万千人影灼灼，认定你轮廓，情无计后果，用一生缄默。这是我娘亲，好看吗？好看。所以我也好看吗？对，七妹是世界上最好看的人。三哥，我一日不弄清楚这件事情是不是和父亲有关，我就一日不得安宁。抱歉，
又打扰了，赵大夫，我心中一直有一个疑问，想请教您。七姑娘，可是又发现了什么新的线索？我问过服侍我母亲的妈妈，她说我母亲临死前十分痛苦，口舌麻木，全身刺痛，言语不清，这可是生病导致。从未听说顾大娘子还有这样的症状，听你这描述，倒像是吃错了药，或者是中了毒。这是我母亲生前喝过的茶，我验过了，确实有毒，还劳烦赵大夫帮我查查，到底是什么毒。父亲，怡宁也在啊。母亲，儿子给您请安。坐吧。啊，哼。哎呀，这孩子一大早啊就到我这儿来用早膳了。我是承安祖母小厨房的手艺了，听说最近多来一份时令的桂花糕，我特意要来尝尝。你要是爱吃的话，我让厨娘专门给你做了，给你送去不就得了吗？那哪有蹭吃蹭喝来的香啊？蹭吃蹭喝，你说你这个孩子为了一口吃的，还有这么多的歪理。祖母，我可不白吃您的，我今日可是带了一份上好的香茶，已经制好、碾好，成茶粉了。正好父亲今日也在，我们就一起尝尝吧。雪芝，今日我在外面还有点应酬，茶就不喝了。既然母亲安好，儿子就先行告退了。父亲留步。今日这茶格外特别，还望父亲一起尝一尝。为父什么茶没有尝过？哎呀，成章啊，就留下来喝一杯，不耽误你应酬的。也不知道这孩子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呢。南风如镜，嗅过人间，海棠依偎，笔直庭前，望茶香，寥寥飘过长街。心若有希，遍自青天，家门如钢，还在身边，月有缺。祖母，这份茶量最少，不影响您中午睡觉。父亲，怡宁知道您是品茶高手，这份茶取的是它的本味，您尝尝看。让无言青丝召唤白霜，半生一想到梦乡。父亲感觉这茶汤如何？这是龙凤团茶。父亲还记得，这是当年您送给我母亲的茶。这是明兰留下的茶呀。祖母，那日我在母亲的遗物中翻到此茶，也是激动不已，第一时间就拿给父亲询问。那夜你来找我，就是为了这茶。这龙凤团茶无比珍贵，如今的那些皇亲国戚也是一饼难求。我也是好不容易才得了一点儿。我还记得那日，明兰跟我大吵了一架。我以为你母亲已经把这个茶扔了，没想到还保存了10几年。那是为何要吵啊？是不是又为了乔小娘而吵的？不是，那个时候我官场失利，父亲又为人刚直，不肯帮亲，
我就想在官路上使些银子，就去问你的母亲，讨要了一些陪嫁。真是糊涂至极！你竟然动用这种伎俩，你竟然还想动用明兰的陪嫁！母亲教训的是，儿子也是后悔万分，再也不敢动用这种心思了。当年你父亲要是知道这件事情，非动用家法不可。儿子也是一时如忧蒙洛心，还好没有让家族蒙羞。谢谢你为我找来10多年前的龙凤团茶，若是没有这茶，我也没有机会去试探父亲的反应。现在松口气了吧？父亲的样子不像有所作为，若是他心里有鬼，定会露出些破绽。可是，若不是他，到底会是谁呢？等赵大夫找出了茶里究竟是何毒，也许就有眉目了。即使真的是他，我觉得你也下不去这个狠心。纵然他有很多的不是，很让你失望，但是父亲，终究还是父亲。那你呢？你恨他吗？有过，但我身为人子，无法选择父母，我就做好我自己该做的事情。秋闱将至，你入族谱的事情不能再拖了。上次父亲对你的态度虽说有所回转，但那也是因为孙先生的缘故。若是让父亲允许你入族谱，恐怕还得再推一把。母亲精通商道，又懂得算账。若是没有嫁来罗府，一定是一个叱咤八方的女商人。到了这个年纪，不嫁来罗府，也会嫁去别处。在家从父，出嫁从夫，好或不好，谁都说不准。比起别处，我觉得嫁到罗府挺好的呀。这儿有你，而且老夫人对我也不错。那母亲，您就准备和父亲这样相敬如宾一辈子吗？我跟你父亲现在各过各的，互不干涉，没什么不好。你怎么突然问起这个呀？母亲想过什么样的日子，姨娘当然都支持。只是我想着，还是要为将来多做些打算才好。若是之后我出嫁了，或是这个乔小娘死里逃生又回来了，那该怎么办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母亲，自从三文宴之后，虽然父亲还是不喜欢三哥，但是在众人面前，他不得不承认三哥就是我们罗府的子弟。若是他过继到您名下，您就有了嫡子，这将来不就有了依靠了吗？而且我三哥不仅人好，才学还好，这将来要是中了进士，您就是进士的母亲；要是中了状元，说不定您还是状元郎的母亲呢。瞧你说的，这哪是说中就能中的呀？而且他现在大了，我怕是当不好他的母亲。这府里要是母亲做不好，怕是没人能做了。这自从您长家之后，每个月的吃穿用度，无不想着都给他留一份。嗨，一视同仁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而且母亲，三哥上次在田庄的时候，因为您扭了脚，主动背您，把您一直背到田庄，那就是母慈子孝啊。哎呀，他吧，以前我总觉得他沉着脸，但这次发现他其实心地挺好的。而且他是那种知恩图报的人，以后一定会对母亲好的。这个事儿还是得跟你父亲商量。你知道，你父亲那关怕是不好过。你想让他入族谱，还记在你的名下，莫非疯了不成啊？在赛文宴上，你当众承认他是罗府三郎，难道你要反悔？而且他
他现在是孙先生的学生。那时候我是被逼的。再说了，孙先生看中的是罗府，未必看中的是他。三郎有才，孙先生惜才，不会出尔反尔的。打住，这件事情没有商量的余地。就算我母亲来，我也绝不答应。来人，二爷，去把罗慎远那个孽障给我叫过来。我倒是想问问，他是何时生的这种非分之想？二爷，二爷，孙介孙先生来府拜访，还有大理寺的蒋大人，他们怎么来了？二爷快去吧，这会儿三公子都……回头再跟你说啊，快走！哎，孙先生，蒋年兄，今日怎么有空大驾光临啊？蒋大人呐，今日高兴，非要拉着我来罗府啊，来给罗大人道喜呀。喜从何来啊？前日官家忽然问我前朝律法的几处疑难点，我一时竟然答不上来，情急之下，赶往孙先生家求助。孙先生正好不在家，幸好有三郎帮我解惑，还帮我详详细细的整理了一份文卷。他帮您解惑？哎呦，蒋年兄，莫怪啊，这小子小小年纪，不知天高地厚。朝廷大事，轮得到你来说吗？罗大人，慎远写的文章我看过了，写得很周全，很妥当啊。岂止是妥当啊！今日殿上问答，官家还夸了我了，我可不敢贪功啊。孙先生教了一个好徒弟，罗老弟，你有一个好儿郎啊。慎远不过是读了几本书，记住了一些散碎的字句罢了。大人谬赞了。生子莫若此啊，罗老弟啊，罗三郎以后前途不可限量啊。蒋年兄，当不起，当不起呀！哎，谁说我的学生当不起呀？沈远啊，科考将至，你可不要辜负为师的期待啊！啊！好你个罗慎远，把我的顶头上司和孙先生引上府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不明白您在说什么。你少给我装傻！您要是不想让我进族谱，那我也不会强求啊。哼，学聪明了，想来个以退为进。你若不入族谱，就无法科考，到时候我怎么向孙先生交代？整个京城就会觉得我苛待郎君，心胸狭隘，非慈父所为。那您真是多虑了。您本来也不是慈父啊。当初我就不该把你留在府里。你现在也可以把我赶出府啊。你在要挟我？不是。但如果你非要这么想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还有事情要做，先行告退了。哦，对了，跟您说一声，是孙先生让我去做功课。站住！我话还没有说完呢。撒什么气呢？母亲，我瞧见甚远了。成章啊，这么多年来，你也没有尽到一个做父亲的责任。你说孩子跟你生疏，那也是自然的。何止是生疏，简直就是忤逆。忤逆？那你是认了他了？罢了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件事于事无补。儿子，
放下吧，放下。那个孩子马上就要参加科考了，他只能是以罗府郎君的身份去参加科考，而且还得以你二房嫡子的身份去。母亲，让他入族谱已经是给他脸面了，为什么一定要嫡子的身份？他必须是嫡子啊，这样他的身份才不会被别人诟病，他才能是一个真正的罗府的人呐。我知道你心里不喜欢他，但你是罗府的当家人，你要以大局为重，以罗府为重，知道吗？去把慎远找来吧。老夫人，您这是打算认下他了？那份东西在这儿，和罗府总是脱不了干系的。我是希望他早点入族谱，这样罗府的荣辱兴衰和他在一起，做起事来就多一份深谋远虑。有七姑娘在，他就是不顾罗府，也是要顾着七姑娘的。哎呀，怡宁这个孩子也是够让我操心的，现在身边多一个人，是件好事啊。是。母亲，坐。祖母，坐吧。祖母。慎远啊，出来入席。祖母。入席。是。三哥，坐这边，离母亲近一点。这是家宴，他怎么来了？今日设家宴，我就是要宣布一件事：慎远入族谱，记在二房名下，以后就是二房的嫡子了。太好了！以后你就是我名正言顺的三外甥了。恭喜三弟！谢谢大姐。既然你入了孙先生的书斋，就要加倍努力，不能给罗府丢脸。是，父亲。开饭。这些都是厨子的拿手菜，你多吃一点。谢大娘子。三哥，该改口啦。多谢母亲。来，儿子，你太瘦了，多吃一点。多谢母亲。少安，你仔细看看，这边把这个髻往左一点。你这梳的还是歪的，这个髻就是应该往左边一点，都歪了。你仔细看看，你是不是看不清啊？雪芝，你过去梳。是。此关寓意高洁，愿我三哥永葆初心，光风霁月。
一心向正。此带嵌平安扣，是我亲手缝上去的。愿我三哥余生平顺，无灾无病，再没坎坷。此衣是洛秋阁连日赶制而成，你看，这上面的祥云，寓意着吉祥成瑞。愿我三哥科举高中，前程似锦，仕途通达。情难捕捉，惊鸿一抹。三哥，敬堂一开，往后我们便是真正的一家人了。怕错过，怕犯错，怕海棠看了又落。原来爱越在意越不敢说。宣度敬仪，取进成肃，入祠。南风如镜，嗅过人间，海棠依偎，彼池庭前，望茶香。寥寥飘过长街，心若有兮，鞭子青天，家门如钢。罗家先祖在上，今有36代孙，二房林氏嫡长子罗慎远，请入敬堂，恭天入谱，敬拜。都化作寻常岁月，勾勒世间多繁华。红尘绕无言，青丝召唤白霜。半生异乡，天涯人惋惜。请族谱。常问余年轮嬉笑对望归途，云卷云舒都一生光，候鸟一行到梦乡。罗府36代孙，二房林氏嫡长子罗慎远，敬拜先祖。未来就月圆，用时光安宁把年华，都化作寻常岁月，勾勒世间多繁华。红尘绕无言，恩为先祖，不孝孙罗慎远，今入敬堂，主仆入谱，百拜。最后一缕浪，常问余年轮嬉笑对望归途，云卷云舒都一生光，候鸟一行已成。申远，你既入了族谱，便名正言顺的是我罗家子孙了。从今往后，你要以光耀我罗家门庭为己任，慎言慎行，不可辱没我罗家门楣，不可做出有辱罗家颜面声誉之事。你记住了吗？
父亲训诫，慎远谨记。郑妈妈，郑妈妈，您怎么啊？没事吧？郑妈妈，您怎么招呼都不打一声就要走啊？姑娘，昨日我也和老夫人辞行过了，不想说与姑娘知道，是怕彼此伤怀。我这还准备了好些东西要给您呢。青渠，你把我准备好的东西给妈妈都拿上车去。我走之后，姑娘千万要小心。老奴也不舍得姑娘，只是待在这罗府，对姑娘也没什么用处，反而……之后姑娘若再有什么需要，便让青渠写信于我就是了。这位便是罗三公子吧？郑妈妈，近几日我来罗府，便听闻三公子和我们姑娘亲厚。今日公子进敬堂，就成了二房嫡子，以后就是罗府的顶梁柱了，更是我们七姑娘嫡亲的兄长了。老奴在这里先谢过三公子，日后还请三公子多多照拂我们七姑娘。郑妈妈，请放心。郑妈妈，您一定要保重身体。郑妈妈对你确实是忠心不二，可惜，她一直不愿意告诉我，为什么我母亲当年去世之后，她要突然离开。或许是有什么不得已的苦衷。哎，姑娘，要点什么？姑娘，你还买啊？这寂寞轩过去都太勤俭了，今时不同往日，母亲也说了，是该添置点东西。那也不用姑娘亲自出来，交给我们办就是了。唉，我天天在这府里待的都快要憋闷死了。望母出租，都来看一看啊！望母出租，背水临街了啊！哎，过去瞧瞧。你来看一看，望母出租了啊！都来看看啊！您说的这背水临街的位置是在哪儿啊？姑娘，您是要找铺子？不过我不是要开酒肆，所以这临街嘛是挺好的。背水倒是不用了，可是我想着这条街上这么热闹，这样好的铺子怕早就租出去了吧？这不巧了不是？这不就是吗？临街背水，您要是看中了，我给您这个数，全州最低的。就是这间。对啊，我带你瞧一瞧。这旁边是香烛店，那边又是间角煞，我瞧着也不怎么好。姑娘。老板，来个这个。好嘞，再来一个。买什么好东西呢？七外甥女，你们怎么偷溜出来了？最近母亲啊在盯着3个学期，根本没空管，我就跑出来玩了。七外甥女，你在看铺子啊？你要做生意可得带我一个。我就是随便瞧瞧。那咱一会儿要不一起吃饭？他俩手里的东西都快放不下了，我们得先回去了。行吧，那你回去吧。那你们接着逛。怎么啦？我这七外甥女向来心里是有主意的，她刚与那牙人聊天，多半是想做生意。啊？可这闺阁女子怎么出面做生意啊？我可以出面啊，到时候我与她一起做生意，带上你。没那么多钱。没钱出力嘛。行吧，那现在先去吃饭吧，我饿了。走吧。
姑娘，您方才是真的想找铺子吗？我之前一直跟着母亲学管账，就是希望将来能有一个傍身的营生。姑娘，这女子怎么能出来抛头露面？更何况罗府还是书香门第，有官绅的人家，一向瞧不起商贾之流的。这世家大族是一般不会自己抛头露面，是应该有一个帮衬的人。但是这府里流水一般的花销，如何是好啊？我想靠自己的本事吃饭，也没有什么丢人的。不过你们说的对，我应该找一个人帮衬着我。那方才六舅爷岂不是最好的人选？对啊，他做的胭脂、百花露，还有配的伤药，比京城里最好的铺子卖的都好。府里丫鬟们的月钱都进了他的腰包里。六舅舅不行，母亲现在正担心着他科考的事情，我也不能让母亲伤心啊。这些是老夫人、林大娘子还有陈大娘子送来的。自从您成了罗府嫡子以后，这待遇可真是不一样了。包起来吧。是。这些物件也是新置办的吧？新办的茶台，还有书桌上的这些小物件，都是七姑娘亲自挑选的。您还别说，换了这些以后，整个屋子雅致了许多呢。这镇纸竟是条鲤鱼，他这是希望公子鲤鱼跃龙门呐。跃不跃龙门对他来说不重要，没想到我之前送过他鲤鱼灯，他还记得这个事情。公子，您和七姑娘已是入了族谱的嫡亲兄妹了，你们俩以后恐怕……姑娘，看了许久了，也该歇会儿了，要不找三公子帮忙？三哥被孙先生叫去府上，已经很辛苦了，这也是我自己的事情。七外甥女，六舅舅，六舅舅怎么来了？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研制的胭脂水粉、香露、膏药。七外甥女，你开铺子可得带我一份，你可别再跟我打哈哈了。六舅舅，我知道你肯定会顾及我大姐，但人生在世各有其用。我不是考科举的料，但论起研制这些，整个京城都无人能赢我半分。那六舅舅真的不担心母亲和林家给你的压力吗？科举读书什么的，我从小就不喜欢，又做不好，那何必与旁人去争去抢呢？总之，我就是想要闯出自己的一番天地。六舅舅，你让我刮目相看。恭维我的话就别说了，我们做好事情要紧。这样，我出这些，你出钱出人，我们好好合计合计。好。看看，几位，我这铺子还可以吧？地段是可以，就是这价格嘛。我这价格绝对公道。上一个老板租这铺子10来年，生意红火。若非家中变故，他是断然不肯转让的。哎，就是因为上个老板都做了10年，您这铺子现在又旧又破的，我若是盘下来，还得重新装饰，这成本可是3成呢。啊？会不会太过分了？本金有限，能省点是点。老板，我们可是诚心诚意要租您这铺子，您就给我们便宜点吧。我最多让你1成2成。哎，不成不成。老板，您看看您这铺子这么大，一般的小本买卖呢又租不起。若是不租给我，您空置1天就是亏本1天；若是早租出去1天呢，您就可以早一点收回成本。你也太能说了。要不，老板，稍后啊。厉害啊！我看这事儿就这么成了。您是？我租了。啊？你谁啊？凡事都有个先来后到，你来晚了，这铺子我们要了。对。契约签没签啊？契约未签，算不得数。
哎，老板，我们现在签。老板，你给他开什么价？我给你加1成。当真？在下是龙泉商行的，这铺子我肯定要了，价格方面好说。哎呀，您请稍等，我这就去给您拿约书来。来，龙泉商行怎么了？龙泉商行就可以坐地起价，抬高价格蛮不讲理了。商场如战场，姑娘，你若是讲道理，不如回家做女工，等着嫁人。老板，他不就加1成吗？我也加。我给你加2成。我加3成。我加5成。你，实话和你说了吧，姑娘，就算你加1倍，我也奉陪。我们行手说了，这间铺子志在必得。你看，你看看，这要是在临安，我非拿钱砸死他不可。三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这路过，你看刚才在外面听见声音，像是你们的。三哥，你快帮帮我们吧！这要租铺子啊？哎，三文赏啊，你最聪明了，你帮我们理论理论。先前我们已经谈好了，结果碰上这个人恶意抬价，太欺负人了。我们先看中的这个铺子，你出来恶意抬价，你这么做不对呀。我也是奉我们行手的命这么做的。三哥，他说他们是什么龙泉商行的，刚才可厉害了。龙泉商行的？龙泉商行的怎么了？龙泉商行做事情是最讲规矩的，你此等行事方式，会有损你们龙泉商行的名誉。这位公子说的有道理。这位小娘子，要是你们付不起比他更高的租金，还是找寻别家吧。我们还得签约呢。什么付不起？三哥，刚才他抬高了5成的价格，我实在是付不起那么多钱。你抬高了5成价格？那你好好说一说，你到底是做什么不正当的营生，能挣这么多的钱？老板，你想清楚了，银钱事小，这要是万一扯上了官司，你好好掂量掂量。哎，我还没问你呢，你租我这铺子打算做什么买卖？我打算，那你支吾什么呀？掌柜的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虽然是本钱少，但是我们做的可是正经买卖。哎，租个铺子还问那么清楚，不做了不做了。哎，走好啊，老板，我们签约吧。啊，成了。哦，还是有三哥厉害。成了。总算是迈出关键一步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京城第一旺铺了。舅舅，真开心。没想到今日三哥在这里路过，正巧我们在这里聊铺子的事情，还好我们齐心协力拿下了这间铺子。铺子现在是选好了，这往后经商的路，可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难道会比我们女子在这世间走的路更难吗？我不怕。别笑了，有什么好笑的？您亲口交代郑掌柜不计代价拿下铺子，结果可倒好，帮了七姑娘，损了自家生意。那又如何？我有我的打算。公子，七姑娘好端端的，为什么突然想开铺子啊？她想日后自食其力，不依靠任何人。她出生在罗府这种官宦世家，这种事儿不需要她考虑吧？她跟其他女子可不一样。你叹什么气呀？你叹得我头发都白了。从明天起，谁也不见我，要温习功课。哎，公子，当真是谁都不见？闭嘴！我要温习功课。
河豚毒。没错，河豚的毒多集中在脏器，而且有明显的腥味儿。想要将河豚的毒混在茶叶中，且不被喝的人察觉，一定是有一个极为擅长处理河豚的人，将毒素提炼出来混在茶叶中。谁会提炼这样的毒？这即便是日常的食用，河豚也极难处理。若是要提炼毒素嘛，至少需要一个精通此道的厨师来协助。白管家，哟，哎呦，七姑娘有何吩咐？白管家，我最近嘴馋得紧，听说这河豚无比鲜美，还想请教一下白管家，哪里有会做河豚的厨子？六合酒肆就有这道菜，七姑娘若是想吃，我让人去买。我知道，可是这六合酒肆的河豚极其难买，让我们府里的厨子做一下，不是更好吗？哎呦，在京城会吃这道菜的人不多，会做这道菜的厨子那可就更少了。这一时半会儿的，还真找不着。这我们府里从未吃过河豚吗？我来府里这都大半辈子了，还真没有。这道菜呀，一般府里不做，因为处理不好，那可是要出人命的。哇，是河豚哎！对，这是红烧河豚，江南名菜。我特意找白管家让他去六合酒肆买回来的，大家快尝尝。这道菜南边做得好，京城倒是少见。哎，六合酒肆每日产量特别少，你居然能买到那么多。七妹，这河豚可是有毒的，你也敢吃？河豚确实是有毒，但是处理好了，却是美味。东坡先生有言：“聚其味，真是消得一死。”你瞧他那德行，吃个饭也提什么东坡西坡。二爷，你也尝尝。我不吃这个。今日家宴之后，离科考不足半月，申远、轩辕、山远，你们三个打起精神来。七妹妹，我也从小喜欢吃这个，可是啊，这京城卖的太少了。这红烧河豚确实好吃，不枉我日日惦记。姨娘，三哥，你今日为何突然想起来要吃河豚？是因为顾大娘子的事情吗？我就是嘴馋了，想吃河豚而已。三哥还是别多想了，今日你还是要多多休息，温习好功课。公子，我们也该回去了。啊。